现代台语版圣经哥林多前书第14章，着追求仁爱，着热切羡慕属灵的恩赐，特别是传达上帝信息的恩赐。讲灵语的人，毋是伫对人讲，是伫对上帝讲，因为无人听有，伊是靠圣神伫讲奥秘的事。不过，传达上帝信息的人，是伫对人讲，要互因得到造就、鼓励、安慰。讲灵语的人，只有造就家己；不过，传达上帝信息的人，造就全教会。我爱恁逐个人拢会讲灵语，搁较爱恁会传达上帝的信息。讲灵语，若毋是有人过说，互教会得到造就，安尼传达上帝的信息比讲灵语较重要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我去恁遐，若简单讲灵语，无传达上帝的启示，也是知识，也是信息，也是教示，对恁有甚物利益？无生命的乐器，亲像钧仔也是琴，因所发出的音，若无关键变化，人哪会知是咧奏甚物？喇叭的声若无准确，人哪知通准备相战？亲像安尼，恁所讲的灵语意思若无清楚，人哪会理解恁咧讲甚物？安尼，恁是咧对空气讲话。世间有真侪无共款的语言，逐个拢有意思。我若毋捌某一个语言，对咧讲即个语言的人来看，我是外国人；咧讲即个语言的人，对我来看嘛是外国人。恁嘛是安尼，既然恁热切羡慕属灵的恩赐，就搁较出力追求遐个会造就教会的恩赐。所以讲灵语的人，就祈求会当过说的能力。我若用灵语祈祷，是我的灵伫祈祷，毋过我的理智无作用。安尼我要安怎？我要用灵祈祷，嘛要用理智祈祷；我要用灵吟诗，嘛要用理智吟诗。若无，恁若只有用灵感谢上帝，参加聚会，遐个无了解灵语的信徒，毋知恁伫讲甚物，要哪会对恁的感谢讲阿们？恁的感谢检采真好。毋过无互别人得到造就。感谢上帝，我比恁众人讲搁较侪灵语。毋过伫教会中，我宁可讲5句有理智的话，通教示别人，嘛无爱讲10000句灵语。兄弟姊妹，恁想代志毋通亲像囡仔，对歹代志着亲像婴仔。想代志就亲像大人。伫律法书有记载，主讲：我要用讲外国话的人，用异邦人的喙唇，对我的子民讲话，毋过因还毋听。安尼讲灵语，毋是要互信徒，是要互无信的人做记号。毋过传达上帝信息的恩赐，毋是要互无信的人。是要互信徒做记号。全教会组织的时，大家若拢伫讲灵语，有无了解灵语的信徒，也是无信的人入来，减袂讲恁是伫起笑。大家若拢伫传达上帝信息，有无信的人，也是无了解灵语的信徒入来，听到遐个话。就晓悟在做，心内的秘密显露出来，会拍落去敬拜上帝，宣告讲：上帝真正伫恁中间。
兄弟姊妹，安尼要安怎？恁聚会的时，有人唱圣诗，有人教诗，有人宣讲上帝的启示，有人讲灵语，嘛有人解说灵语。逐项代志，拢着为着造就教会来做。若有人讲灵语，只有2个，上侪3个轮流讲，搁着有人解说。若是无人通解说，因伫聚会中着静静，只有对家己甲上帝讲，宣讲上帝的信息，通互2个也是3个讲，其他人通判断因所讲的。不过在座人若有得到上帝的启示，拄伫讲的人着静静。恁逐个人拢通轮流宣讲上帝的信息，通做伙学习，互相勉励。宣讲上帝的信息的人，着会晓约束家己的运势，因为上帝毋是混乱的上帝，是和谐的上帝，甲所有上帝子民的教会同款。负责人伫聚会中着静静，袂用得讲话。照犹太律法所讲，负责人着顺服。因若爱学什么，着伫厝内问家己的丈夫。负责人伫聚会中讲话无体面。若安尼讲，上帝话减对恁来，减简单传互恁。若有人想讲家己是传达上帝信息的人，也是属灵的人，着知我伫写互恁的是主的命令。若有人无看即个代志做要紧，嘛毋免家己看做要紧。所以，我的兄弟姊妹着热切羡慕传达上帝信息的文士，不过嘛毋通禁止人讲灵语。凡事着规规矩矩，照特殊做。